嗨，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 Emma 老师。今天要来跟大家介绍一款非常棒的一个饮品。那这个饮品呢，就是我们台湾制造、台湾生产、台湾研发团队制造的一个非常棒的饮品。那它叫做悠园好食。那它的口味有两个，一个是杏仁奶，一个是黑芝麻。那杏仁奶跟黑芝麻，它都是高于业界一般的3倍的浓度，也就是它的饱足感会很厚。然后接着跟大家介绍的就它非常棒，就是它的瓶身呢，这个瓶身是可生物分解的环保材质。那这个纸的纸身呢，就是可生物分解。再来，它的瓶盖的设计是真的非常贴心哦，因为当你我们一般来用这个铝箔的话，它打开的话就很难，你不喝完它很会容易溢出啊，又会翻倒，就会弄得到处都是。那这个贴心的设计呢，这个瓶盖呢，它是贴在这个瓶子上面，也就是如果你没有把它转开呢，它是不会切开的。也就是当它转开的时候，它里面的封膜会被切开，然后你再饮用，插吸管饮用就可以，或者是这样直接饮用也可以，因为它都是消毒过的。那再来呢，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说，这个很多人问我说，那这个杏仁奶它的杏仁味很重吗？有些人不喜欢那个杏仁香精的味道。那因为我刚刚已经有说过，我们是完全没有香精。那如果有经验的妈妈就知道，你自己煮杏仁的时候是完全没有那个坊间那种杏仁的香精的味道，所以它喝起来浓浓淡淡的，有点像薏仁饮，再淡一点点的味道。就是这喝起来的香气呢是自然天然的香气，所以呢它对我们身体没有任何的负担。尤其是像我们家硕硕，他6岁嘛，早餐的话，他上学以前他就可以喝一瓶这个，就足够他一个早上的怎么讲热量的补充就已经足够。第二个，我的母亲她是糖尿病的患者，然后她每天也是要做一个糖分的控制。那医生建议呢，就是这个饮品的话，因为它是低糖的，所以呢，其实糖尿病患者不能全然无糖，他只要在控制在一定的指数之下呢，我们都是可以安心的让他饮用。那这个又低糖，然后又无热量、零胆固醇，最重要的是它可以添加，就是它有不饱和脂肪酸，然后它有维他命 E，然后又零胆固醇，然后有高含量的植物蛋白质。那我真的很推荐，就是家里的老人、爸爸妈妈、小孩正在长高的，再来就是像我妈妈一样，就是那个糖尿病的患者，真的可以推荐把它当做每天早上要喝的一个饮品，然后又可以增加身体的营养，然后又健康，然后又环保，然后真的很推荐大家来支持这个产品。然后首先呢，我先来开给大家看。首先我开的就是我们的招牌杏仁奶。OK， 我们这个台湾的团队很棒。来，你打开的时候，你会听到那个切那个纸膜的声音哦。啊，旋一圈以后，它就把里面的那个纸切开了。然后我们来倒出来给大家看，这个浓度很浓。那它一瓶里面有300cc 哦，因为我们家没有透明的杯子，所以它是一整瓶。你不要看它小小瓶的，其实它倒出来有这么多，而且超级浓的，不要浪费了，把它倒干净。好，就这样一瓶呢，我用吸管，就这样一瓶300。那你喝不完的话，就可以像我刚刚介绍，把这个盖子再旋转回去，而且它非常的好旋，然后它会有卡榫的声音，真的是非常环保又贴心的设计。而且这个纸是可以生物分解的哦，真的是支持环保。再来给大家喝给大家看，你可以喝到那个原料的味道，就是有一点点的杏仁的味道，但是这个才是真正的杏仁奶、杏仁茶，因为它是没有任何香料，所以你喝到，我觉得感觉有点像自己煮那种薏仁汤来喝，但是又比薏仁再浓一点点，但不是稠的。所以当我喝完这个以后，我就跟我姐姐商量，以后我们给妈妈每天早上喝这个，或者是她下午茶。她去运动回来以后，她觉得肚子有点饿，我们就让她再喝一瓶这个。所以我们验完的那个糖尿指数都是 OK， 欧趴通过了。所以如果你是糖尿
糖尿的那个控制饮食糖分的呢，你可以喝这个，因为它的除非你一次喝很多瓶，不然一次喝一瓶它是 OK 健康的。再来第二个就是像小孩的话就是像我儿子这样早上匆匆忙忙要去上学的，你可以让他喝一瓶这个，当然他喝不完可以冰起来，然后他就可以再旋开，你就不会很难收，这样很方便。然后再来下一瓶我要倒的就是我们的芝麻饮，黑芝麻，我们的浓度也很高哦。来旋开，我觉得旋开，当初我一看到这个瓶盖的设计，我就觉得这个老板真的超用心的，因为呢，他真的是连盖子都精心设计。刚才有没有看到那个浓度？超浓的。很浓哦，才会倒这么久。我们是业界的3倍哦，300cc。OK， 好，倒出来就这么多，300cc，上面有写300。好，然后喝给大家看。另外一支吸管，它真的超浓的，哦，很香哎。我觉得这个东西的好处就是你喝到它的原味，没有违和感。什么叫违和感？就是没有害怕，然后不会觉得它很奇怪，不会看广告说原料结果喝起来都是香精，它没有，它就是真的是用豆子去磨，然后让你觉得很香很香很浓。那这样的一杯呢，你如果喝不完，你也可以放在冰箱，你想要喝冰冰的也可以，甚至加热来饮用它也是可以。然后你也可以添加你想要的。你可以想优格，你也可以添加你也可以添加鲜奶都可以，甚至你加入燕麦片更棒。好，那最后呢，我来跟大家就是最后推荐，就是支持台湾品牌，然后支持我们的黑芝麻，也支持我们的悠原好食的杏仁奶，然后欢迎任何的人都可以，尤其是你想要当他做代餐的人也可以，就是老人、小孩、运动。还有控制饮食的、控制糖分的都可以来喝，很健康。Emma 老师推荐，棒哦！